看在你救了他们的份上，你把小五交给我，我就不杀你。哼，我凭什么把小五交给你？他是你什么人？他是我的未婚妻。什么？就算他是你未婚妻又怎样？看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肯定没有好好保护他。这样吧，我们打个赌，再比一场。如果你赢了，我就把小五还给你；如果我赢了，小五就留在我海盗团。我不会拿小五做赌注。这样吧，我退一步，现在把你放了，然后我不用武魂技能，你随意。一炷香内，如果我再次抓住你，就算我赢，从此你要认我为老大。反之我输，任你处置，如何？做梦！不用魂技你也想抓我？好，老娘和你赌了。开始吧。嘿！我的岛上，在我的岛上，不信还躲不了你吗？精神凝聚之智慧头骨。蓝银领域已经锁定了你，你逃不掉的。不能用魂骨技能，认输吧。去死吧！第六魂技，幽灵蛇玉。